90后打工10几年，球钱没挣到，惹毛了，直接选择回村养老，天天钓鱼耍。嘿，在农村养老啊，他就是这样，早上啊先睡到自然醒，起床之后就来吃一下这个婆婆煮的养生稀饭哈，不仅啊要睡得好，还要吃得好。今天早上啊也是非常的有荣幸哈，能跟婆婆爷爷在一起吃一顿饭。像平时啊，老弟起床基本上哈都中午了，婆婆爷爷呢也出去干农活去了。今天哈，老弟还算争了口气，还算起得比较早，嘿。这个养生的稀饭吃完以后啊，老弟还是习惯性的打会儿王光哈。正好啊，今天也有朋友来找我去钓鱼耍，这会儿嘛哦，就顺便蹬他嘛，对吧？嘿，嘿，倒进来，倒进来，倒进来，也是真的快的。把人到齐了，这个人都到齐了。哇，这我们就说米粉说面条子，哇，说了我们这直接去钓鱼。直接钓鱼。这样都忙着不？后头还有个。稳不稳啊？后头还有一个。今天这个阵容有点强大，我没看到的。都是老司机，马上东西大噻。由于啊这个去的比较远哈，至少都是20公里以上，所以说啊老弟就不骑车了啊，搭他们的车去。钓钱整大的，之前钓的好大嘛？300万他们去的，花少去是5、6斤、7、8斤重，我估下的。5、6斤、7、8斤。1万300他们去绝对都看了，7、8斤。这会儿嘛，就先在镇上说一碗米粉哈。嘿，这个3两这么大条碗，这是几两肉？半斤了这个。我吃3两哦。吃3两青红汤。青红汤，我整个3两冒怕脸。老了咬不动，牙口不好。不怕各位见笑啊，老弟已经有大半年都没有说过米粉了哈。今天无论如何也要促进一下这个镇上的经济发展。嘿，这个米粉啊的灵魂那还得是调料啊！各位老表，你们看看我这碗有好多调料。我的好多，只吃碗饭。这个3两哈，在我们镇上分量确实比较足。给外地的朋友哈普及一下，米粉儿在我们这边哈，它就是拿来嗦的，然后啊还需要配上这个豆浆，这才是嗦米粉儿最正确的说法。嘿，米粉儿说完了哈，这会儿我们就出发去钓鱼嘛。他们给我说的这个地方有巨物啊，有莽子把我逗得心慌的很呐。各位老表，你们看下这个地方哈，像不像有巨物的地方？看那个老七，他在对面钓，我找这个位置。各位老表，要想钓大鱼啊，都要看这个地方有没得大鱼啊。老表们，你们觉得这个地方有没得？非常大咖的一个位置。好了，话不多说哈，马上把窝子给打起。先来开点饵料，羽毛的，再加点这个老坛甜薯玉米在里头。这边有水草，有草，我就打这个空口来算了。来，蒸起，蒸你，蒸你，完美。窝子呢，它也就打好了，这会儿就静静的等待鱼儿的到来。咸猪今天用7星漂1.5号通咸，7号海西狗。时间差不多了，老表们，今天是钓骨美哈。杆子今天用到沃丁的王者实验3代综合版6.5H8米1的哈。
随心悟，去向来时。上来，老子把你给我飞起来！哎呦，老表们，这么说，这么说，是不是秒上鱼？一棒都刷飞起来了哈！小鲤鱼蛋蛋，先关起来。中，哎呦，这条可以，哇，我去，哇，这条11文，这么爆杀吗？行哈，挂到的啊，没得的，哎，这条大呀，这条啊，这条大，我去，哇，挂到尾巴了，我来，这行哈，这条没板，嘿。老4红牛，背红哦，哇，搞到了，哎呀，我操，搞到了，又是一枚小鲤鱼蛋蛋，这个浪手，嘿，日你温。我操！深夜深啊！这不要脸！我操！这个爪子我才讨厌哦！那个不要脸什么大哥？进去！耶，老4！耶，嘿，这条大，嘿！哦哟，可以老4！耶，老师可以哦。这个我都自从把那个鱼挂起来之后，然后我这边没得花子了。看那个花子真的是漂亮，以为嘛至少有个5、6斤的鱼嘛，对不对？结果。可能就是一群小鲤鱼，这个位置不可能说不出大鱼哈。今天就暂时放弃，下回继续来挑战。我不想要在这个地方钓不到大的哈，老弟是有信心。老4收工喽，收工喽。哎呀，这会儿又到了每天最开心的时候，给各位老表放生。来，祝各位老表大吉大利！来，祝各位老表日入斗金！好了，没点关注的哈，帮老弟点个关注；没点赞的，帮老弟点下赞。祝你们也能跟我一样哈，天天开心。